给大家拍一个两把网撒网视频啊。这个视频主要什么内容？我先说一下。很多朋友说撒网的时候啊，什么这个左边不开，右边开，什么原因？这个原因呢，一般来说是你新手撒网的时候必然的一个过程。如果说那个这个有没有什么技巧或者是问题能找出来？有，就是你撒网的时候啊，手臂发力加上腰发力的力量小了，这网出去的时候呢，它前杆没有力气哈。那我现在呢，我从这个结网来开示范一下，来，先把这网啊抬手啊，那把这网拿在手里面呢，啊，这么轻轻的啊，哎，摆在这，摆在这，这网不整齐很正常啊。这个呢再去调整哈，来，从左往右，右手往往一提啊，左手往上一抬，这样子呢把这网呢，给它坠子不要缠叠，抵在面前。很多朋友可能会感觉奇怪，哎呀，你这网怎么这么脏啊？前天去海边撒网，满海面啊都是那个紫菜哈，全是紫菜，我勒个去！这玩意的话，你看着它很软和，它粘在网上面，它根本就不掉，粘在上面啊，所以说洗呢洗不掉啊，我继续撒，把它撒掉算啊，把这坠子给它理理好。像这个在小地方结网，或者说呢，我们对吧，想要不要转圈圈，结网的时候呢，把这网在面前给它理成一排啊，这当是一指五米五，钓好五米五啊，圈网大概接近14斤。为什么弄这么重啊？因为我们是航道河，水比较深，撒网的网太轻抓不到鱼啊。这是一指的，钓好五米五，全网差不多14斤。现在呢，开个洞门啊，手抓在坠子的上方，把它提在手里面。然后结网的时候啊，两把网撒网怎么样好解？怎么样好撒哈？斜面剪大一点，手能往下抓一抓，往膝盖下面以下啊，大概在脚面以上的高度，这样子夹住两旁灯啊，往后这样拉着解。一边剪的时候呢，眼睛看着坠子啊，眼睛不要看右手，看着坠子，看着坠子，手拉着坠子的角度斜度啊，把它调整好啊。那不够斜度呢，再给它拉一拉，调一调啊。然后呢，把这网放在虎口里面去，那底缸放进去。刚才左手挑这么两三个兜啊，直接捏起来就行，不需要抓底缸哈，是吧？直接捏起来就行。有一句话说，前缸好比火车头，右缸好比火车尾，什么意思呢？右手的网是前缸，左手的网是后缸，左手的网不是靠你用力把它甩开的啊，是靠前缸把它拉开带开的，所以说一定要前缸有力气把它带开才行。如果你左边不圆，说明你腰发力旋转呀 啊包括剪的斜面啊都可能有问题啊。来，往前一推，往左一摆，哎呀，哎，好像接有啊！哇，哎，